大家好，我是现实。死亡细胞又迎来 3.4 版本的更新，更新名称干净利落，就像封面展示一样，直接一刀下去把多个敌人处理得干净利落。全新内容中有两种新武器，裁缝大剪刀跟巨大梳子，还有全新的 NPC 裁缝师的女儿，直接来裁缝师这里就能遇到她，加速发剧情。第一次对话完，直接送你第一把武器，裁缝剪刀。他的女儿可以帮玩家替换波比火焰头。进入第二次对话，他的女儿会直接给玩家巨大梳子。裁缝大剪刀可说是这次更新最 OP 的武器了，击杀一名敌人，同时击杀命中的目标。雷根血少的敌人站一起，旁边也跟住遭殃。剪刀还有独特的死亡特效，直接帮敌人减半。巨大梳子是游戏里第一把可以把敌人制空的武器，第一下攻击可以把敌人抛至空中，第二下会空中的敌人暴击伤害。但在狭窄的地形场中，有几率会判定失败，可以直接打在空中的 BOSS 减值神器。训练房跟 Boss Rush 是这次更新最大的地方，一进来你会发现管道里的武器怎都不见了，这次改为你自选武器，这改动太赞了。武器不只可以变无色，还可以变更等级，最高等级可以调到15级。再来是新增了卷轴数选择，供玩家自行调整，三个卷轴最高等级可调至45，方便大家更好的秒 boss。 另外又多出装备重铸的 NPC 让武器可玩性更高，也更新死神、德古拉的两大 boss 房。在小怪训练房的 UI 界面跟地形都有所变化，某些地形房更新增了一堆不同的陷阱，让大家有更全面的练习。Boss Rush 下面新增了一个门，
可以任选自己想打的 boss， 包括强化后的。在游戏设定中里新增了竞速破关模式，简单来说就是快速通关计时器，有玩速通的玩家记得开启竞速破关界面，游戏左上角才会有计时器的永久界面存在。